圣修伯里说，每个大人都曾经是个孩子。林肯说，影响我最深远的是我的母亲以及她所说的故事。我爱月亮床边故事。晚安，月亮床边故事。小青姐姐邀请每一位大孩子、小孩子一起听故事，不管多忙，也要和你一起听故事。晚安，欢迎你和我们一起听故事，我是小青姐姐。我们继续来听柳林中的风声的故事，今天是31集。蛤蟆戴利和鼹鼠安安重逢了，可是安安却告诉他一个不好的消息，是有关蛤蟆戴利最引以为豪的蛤蟆大厦。来听今天的故事。柳林中的风声31集，晴天霹雳。随着一阵香味，蛤蟆戴利走进了餐厅。餐桌上已经摆好午餐，他不禁食指大动，立刻大嚼特嚼了起来。用餐的时候，他完全没注意到华拉的表情，自顾自地继续演说他的历险记。他不厌其烦地把逃狱成功、摆脱追击的警卫这些遭遇加油添醋地说给华拉听。至于自己糊涂开别人的汽车，还有被胖女人丢到河里这类不光彩的事，却简略地一语带过。但华拉出奇的沉默，终于让戴利也感觉到气氛沉闷，于是老老实实地闭上了他的蛤蟆嘴。过了一会儿，华拉才开口说：“现在我不能不告诉你了。”戴利揣测华拉要说的不过是那些规劝的话，因此还漫不经心地用舌头弹出怪声。可是华拉结结实实地训了戴利一顿，提出的证据都是戴利无法否认的事实。那些精彩、刺激、有趣的经历，说穿了，只是一只任性、无赖又不守法的蛤蟆做出的种种劣等行为。戴利再想逞强，也被训得哑口无言了。一阵沉默之后，戴利满怀歉意地说：“华拉，你说的一点也没有错，我实在是一个无理取闹的闯祸精。但我已经决定了，从现在开始啊，我要安分守己的做一只好蛤蟆，就像你啊，像安安还有老欢一样。现在啊，我就回去蛤蟆大厦去收拾收拾，准备开始新生活。”华拉激动地说：“蛤蟆大厦？你说的是哪一栋蛤蟆大厦？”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啦？难道你在逃狱的路上完全没有听说吗？蛤蟆大厦已经被幼鼠占领了，再也没有什么蛤蟆大厦了。什么的呢？野森林的幼鼠？我完全没听说啊！你要不要听听他们怎么占领蛤蟆大厦的？野森林的那帮家伙由黄鼠狼领头。华拉没有继续说下去，因为戴利在餐桌的另一头正支着他的胳臂，托住下巴，泪眼汪汪的哭红了眼眶。他呜咽地说：“华拉，你再继续说，把一切都告诉我，我可以忍受的。”华拉慢慢的叙述：“就在你惹上麻烦的时候，我是在你离家时候不知去向时，听到整条河岸上的动物都在谈论你。有些动物是真的关心，有些则是等着看热闹。各种猜测和流言慢慢传开，连野森林的幼鼠都听说了。他
他们认定你就是个败家子，自作自受，不值得同情。华拉停了下来，注意一下戴丽的反应，发现她低着头，好像真的很后悔的样子。就是黄鼠狼和白鼬、林鼬那批家伙，但安安、老欢和我始终是站在你这边的，坚持认为戴丽一定会迷途知返，改过自新。戴丽坐直身子，稍稍恢复了信心。老欢拿历史作证，他认为不论你遇到了什么纠纷，听你那张颠倒是非的蛤蟆嘴和铜墙铁壁的厚脸皮，保证会化险为夷的。戴丽辩解：老欢弄错了，我是凭着我的聪明和机智度过所有难关的。华拉不理戴丽的辩解，继续说下去。老欢和安安商量，在你回家以前搬到蛤蟆大厦去，帮你照顾房子，保持通风和清洁。他们完全没有料到会发生后来的事啊！那真是一场噩梦哎！在一个没有月亮的晚上，入夜之后下了一场大雨。当时安安和老欢正在客厅一面烤火一面聊天，一点都没有想到会有意外发生。就在那时，前门冲进了一队武装的林鼬，后门闯进了一队不要命的黄鼠狼，还有一队白鼬占领了花房跟船坞。那么老欢和安安呢？他们尽力抵抗，但没有武器可以迎敌，更何况要面对上百个蛮横的敌人呢。他们被狠狠地打了一顿，赶出了蛤蟆大厦。唉，从那天起，野森林的黄鼠狼、白鼬、林鼬就在你家住下了。据野森林传来的消息，他们整天都在吃吃喝喝，把蛤蟆大厦糟蹋得不成样呢。戴丽气得站起来，找了一根棍子。他们啊，实在太放肆了。我倒要去看看他们怎么说。华拉追不上戴丽，只好在他后面这么大喊：你这样没用的！要小心啊！今天的故事就听到这里咯，明天再继续来听柳林中的风声。我是小青姐姐，祝你有个好梦，晚安，拜拜。小朋友要睡觉了，晚安。